短短几日爆红的非他莫属。没人不认得吧，他就是屏东县孤鸟议员蒋月慧。原本没人鸟他，就在2018年7月公勇路拆迁争议中，他咬了女警后，隔天他到警局道歉，没人理他。这惊天动地一哭后，他爆红了。50岁的蒋月慧本来是学校的出纳，20岁那一年，她跟着前男友参加弱势团体服务，最后没有情人终成眷属，但服务弱势却成了她一生的志业。她是虔诚的基督徒，要接罗腾元钱。其实我跟上帝祷告很久，我说我到底要放舍弃哪个部分？得到上帝的应许后，她辞掉稳定的出纳工作，全心为罗腾元付出，在街头风吹日晒拉小提琴、卖卫生纸募款。后来他将脑筋动到选举补助款，一票可拿30元，参选4次终于选上。他将每月6万薪水都捐给罗腾元。他虽然过一个议员，他还是整天抛头露脸在外面很辛苦的拉小提琴在募款。名气大噪后，去年底他以最高票连任县议员，选后将选票补助款等50多万通通捐出，继续照顾罗腾元。这就是他的日常。这个是你的，大碗啊！看在屏东人的眼里，现在对阮屏东真正真弱势哈，不是呢，罗腾远是我们这些弱势哦，真的照顾得很好。选后，他仍然开着他的破车到处跑。他接下来想选立委，2019年的新年新希望就是触角能够更广泛的接触，让真的需要帮助的人得到这个安慰。动新闻，屏东报道。